对于我们东边这个岛国，千万别小瞧它，居然有10个世界第一，很多大国都望尘莫及。下面是日本的10个世界第一。第一，日本护照世界第一，日本护照免签193个国家，连续5年拔得头筹。第二，森林覆盖率世界第一，森林覆盖率高达68%，位居世界榜首。第三，动漫产业世界第一，日本的动漫占据了全球60%的市场份额，成为了日本的第3大经济产业。第四，海外净资产世界第一，日本海外净资产高达10万亿美元，相当于日本2年的 GDP。第五，日本启蒙义务教育世界第一，日本的初等教育入学率高达100%。第六，机器人保有量世界第一，日本的机器人技术位居世界领先水平。全球10大